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：猪唔大，大对狗去。台湾较早的农业时代，逐口罩拢有饲猪甲狗。饲猪是要卖钱的，厝内大部分的开销爱用卖猪的钱来填补，安尼就会用心在甲饲。饲狗是顾厝尔，所摆要卖钱的猪愈大只，卖的价数嘛会愈好。若是用心饲的猪伤细只，狗煞一只肥肥肥，安尼和主人家的愿望无同款。即句俗言是咧讲代志和所愿望的结果无相同。可比讲用真济精神写的文章无啥人介意。凊彩搭一张图，刷一堆人来称赞，就会使用这句话来形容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